神说天堂，欢迎你的加入。暴雪啊，好痛啊！四肢幻术妥妥的火力，赶快补血啊！兄弟们，火力输出！一只大鸡带着小鸡观战 XD， 一样的阵容，继续敲。没错，揪光给他插下去。一边打一边开杠。这只好像比较不爆血。小段烧起来啊！今天的火力还可以。嘿，欧吉你想干嘛？不管他，继续敲就对了。究竟会不会喷注5呢？